这里是毒枭们瞄准的对象，这里是公安边防人员潜伏的地点，他们之间将会发生什么样的较量？多半是在12点到凌晨5点这个时候。记者深入缉毒一线，和贩毒分子进行零距离的交锋，现场又会发生一场怎样惊心动魄的故事？敬请关注626国际禁毒日特别节目《边境线上的零距离较量》。记录真实，服务民生，欢迎各位收看《生活567》。我们来继续关注626禁毒日特别节目。今天啊，我们来说一说这缉毒的故事。那么位于泰国、缅甸和老挝三国边境地区的一个三角形地带，就是我们常说的金三角地区。那么说起金三角啊，很难不和毒品扯上关系，这里仍然是对中国危害最大的境外毒源地。云南德宏境内与缅甸接壤的边境地区也就成为了毒枭们瞄准的对象。那么毒贩是怎么把这些毒品运到国内的呢？就在前不久，记者跟随云南省德宏公安边防支队深入贩毒前沿，彻底和毒贩们来了一次零距离的较量。这是连接缅甸与中国云南德宏的界桩。6月13号中午11点，云南德宏公安边防支队接到线人消息说，中午12点左右，有一批毒品将从缅甸贩运到国内。边防人员兵分三路仔细查找，但是2个小时过去了，仍旧一无所获。难道是贩毒分子改变了贩毒时间和贩毒路线了吗？我们先来看一下具体的地理位置。这里是苏甸县芝兰乡，与缅甸接壤，这边是缅甸，中国与缅甸接壤的主要因素种植地，也就是接壤的这一片。入境通道是这里和这里这两条是比较主要的入境通道。也就是说，贩毒人员想要把毒品从缅甸运到云南德宏境内，必经的就是这两条道路。下午1点，消息再次传来。快集合！今天晚上有可能一批毒品从境外流入到我境内。这种情况判断，情报线索准确率达80%。现在我在迅速组织主抗人员。跨国贩运毒品，这些人身上肯定带有手枪和刀器。边防人员决定兵分两路，分别进行潜伏。今天晚上要潜伏的地方，也就是我顺过手指方向的这个山头。这就是中缅边境8号界桩附近。我们跟随其中一路干警进行现场拍摄。苏甸边境检查站站长唐玉明是我们这一路的总指挥，加上记者一共10人。8号界桩地处偏远，在深山老林之间，吉普车行驶起来也是非常困难。40分钟的车，然后再步行，最快的时候是不拿东西的，只拿装备，要走2个小时。小电台兄弟们，小心点啊！快点，走！步行2个多小时后，边防人员终于来到了中缅边境8号界桩附近。这里过去大约还有6公里左右。就要缅甸地盖了。边防人员决定在树林里安营扎寨，并派2名战士在8号界桩处埋伏，另外6名和我们的2名记者在2公里之外的地方进行潜伏。信息来源只能等这个手机。对对，手机一响啊，要是哨兵打来的，那就情况了。到底毒贩会选择什么时间入境？有没有带枪械？这次又将贩运多少毒品？这一切都是未知数。这时我们看到唐玉明站长还与另外一路取得了联系，他们也到达目的地了。此时已经是晚上9点钟，那贩毒分子一般会在什么时候行动呢？多半是在12点到凌晨5点这个时候。天已经完全黑透了，
四周一片虫鸣声。唐宇明示意我们不要在外面打灯拍摄。你打这个灯呢，它是一个灯光的反射啊，反射敌人就会发觉了，发觉他就不来了。为了避免打草惊蛇，记者只能藏身在帐篷内。湿热的天气，蚊虫叮咬，让一直生活在北方的记者几乎无法忍受。因为刚下过雨，热得不得了，一到晚上蚊子特别多。可是潜伏在丛林中的战士们依然纹丝不动，对他们来说，这样的经历早就已经成为一种习惯。感冒的都是多半是发在感冒拉肚子。每次出来都要带药吗？对，都带的。那我们这个急救包是吧？正在这时，唐玉明的手机突然响了。喂，小张，啊，你在摩托？这个人，是不是这个人？电话是前方蹲守的人打来的，说是一辆摩托车将要过来，车上有两个人。难道贩毒分子已经开始行动了？行动了，好，孩子，快点。等待十分钟后，远处果然传来发动机的声音，一辆摩托车在黑暗中开过来，究竟是不是毒贩现身了呢？来，把你包包取下来，打开我看一下吧。警方整个检查，都得先检查。原来这是一男一女，大约都在30多岁，自称家住德宏太平镇拉饼村，并且是走亲戚半夜赶回家的。他身后的背包里是否藏有毒品呢？经过仔细搜查，现场并没有发现毒品，看来他们确实只是碰巧经过。莫非是线人的信息不准确，今晚贩毒的行动取消了？就在这时，骑摩托车的男子提供了一个重要的线索。大样，哎，大样，哎，摩托，哎，打摩托了吗？哎，打摩托，大样，打摩托。两个什么人？两个怎么几个人？两个，我们下的地方两个。在哪个位置啊？兵王吆喝过来，有多少米？对，两，就在我们上头嘛，2公里。难道是狡猾的贩毒人员要临时改变行走路线，或者是他们已经更换了贩毒时间？那现在我们这一路是继续等待，还是尽快撤退呢？继续等，继续等。不要急，这个东西是急不得的。吃相很难看了。香不香啊？吃着。吃着香不香？香。你咋想？不饿了。饿了吃什么都行。现在看看你的手表几点？12点半。兄弟们，今天晚上准备睡不睡了？睡不了了，没睡不了。到现在为止，我们已经在黑暗中蹲守了近5个小时。5名荷枪实弹的边防战士依然精神抖擞，不敢有丝毫懈怠。此时夜已经很深了，两条道路上仍然没有一点动静。缉毒人员仍在猜测，这次贩毒的人会是个什么状况，他们会带多少毒品入境呢？就在4月20号，当地刚刚破获一起特大跨国贩毒案，缴获毒品鸦片51.125千克，抓获毒品违法犯罪嫌疑人4名。
喂，排长。后面给带多人？是一个人，一个人啊。放下电话，唐玉明当即展开行动。凌晨3:20，又一辆摩托车出现在苏顶通道上。这次究竟是过路人，还是偷偷过境的毒贩呢？对你进行堵截，对你所在吸的物品进行检查。麻烦你下车。这次车上是一个人，他看起来有40岁左右，是德宏本地口音。让人觉得有点奇怪的是，今天并没有下雨，他却穿着厚厚的雨衣。头盔下来，那个头盔啊，刀啊，伞。并且看到缉毒人员竟哭了起来。此外，缉毒人员还突然发现他胸前挂着个塑料袋。那么，这个装雨衣的塑料袋里究竟藏着什么东西？他到底是个过路人，还是边防人员苦苦等待的贩毒者呢？说起这毒品啊，就不能不提到罂粟。在边防派出所，记者看到了两卡车已经干枯了的罂粟花，都是边防战士们平时缴获的。有位战士告诉记者，每年3-4月的时候，站在山头上向远处眺望，就能看到邻国那漫山遍野的罂粟花，真是娇艳无比。罂粟是提取毒品海洛因的主要毒品原植物，那有些边境线上的农民就在利益的驱使下以身试法，企图将罂粟带入境内。而眼前干警们拦下的这个瘦弱的农民，似乎又没有带罂粟入境的迹象，那么他到底是不是线人所说的毒贩呢？近几年来，尽管国家不断加大禁毒力度，但吸食毒品的人员仍在不断增加，这与另一种贩毒方式零星贩卖毒品犯罪活动呈上升趋势有直接的关系。打击零星贩卖毒品犯罪的斗争已经十分迫切和严峻。那么苏甸边境检查站拦截的这名男子到底是不是毒贩呢？今天的过这个几点钟？今天3点都过去过没3点钟，过去过3点钟啊。塑料袋终于被打开，里面果真包着两团鸦片可疑物。看到面的那个袋子，这个那个浓汤啊，浓汤，哎，那浓汤在个啦，哎，卖成多少钱一两？卖100，100一两，2公斤。他叫张景相，今年42岁，是德宏盈江县卡场村人。究竟他准备把这鸦片可疑物带到什么地方呢？边防人员决定立即把他押送回边境检查站，等到天亮审问。凌晨5点，另外一路在6号界庄潜伏的缉毒人员传来消息说，他们也抓获了3名毒品违法犯罪嫌疑人。这就是从张景相身上缴获的鸦片可疑物，那它的重量到底有多少呢？显示的净重是2.535千克，究竟他准备把这鸦片可疑物带到什么地方去呢？花多少钱买的？6000。你准备把它拿到哪儿？这鸦片？拿到家去吃它。吃啊？嗯。你这个吃鸦片有多少年了？15年了。我们都用这个吗啡。尿液检测试纸对他进行尿检，然后这个试纸上面显示是一根红线，证明他是吸毒人员。像张景相这样的吸毒人员已经成为零星贩毒的主要人群，他们集吸贩于一身，以贩养吸，既是毒品的消费者，又是毒品的牟利者，从此滑入了毒品犯罪的深渊，不能自拔。忙碌了整整一个晚上的唐玉明这会儿才想起来，昨天晚上12点，家里人曾给他打过电话。我们之前工作不方便接电话，所以是得给你多讲，啊，没什么事干。儿子读书怎么样？我儿子读书给他做作业做完了？他没有把你专业辅导他做作业，是吧？唐玉明说，
由于近几年公安部门打击贩毒力度的加大，缉毒的案件呈下降趋势。像今年一至五月份，德宏公安边防支队共查获毒品案件321起，缴获各类毒品259千克。通过打击呢，毒品进入啊渗透的这个情况，有所减少。原来我们每年啊都是1吨多啊，境外的毒源呢有所萎缩，啊，内流的这个情况呢有所减弱。这是另外一路抓获到的3名毒品违法犯罪嫌疑人，这是他们身上携带的鸦片可疑物，而他们3人正是线人举报的非法过境的毒贩。经过询问得知，这3人都是德宏盈江县支那乡崩斗村的村民，年龄最大的24岁，最小的只有17岁。你多大了？24，17多。为了赚钱呢。你结婚了没有？没有。家里有父母吗？有。父母知道你被抓了？不知道。你知道他老人知道的时候是会怎么样？会哭。应该坐上。是吧？坐上。啊？9点坐上。9点05呀。中华人民共和国刑法第347条规定，走私、贩卖、运输、制造鸦片1000克以上，海洛因或者甲基苯丙胺50克以上，或者其他毒品数量大的，将处15年有期徒刑、无期徒刑或者死刑，并处没收财产。那么，贩卖毒品的利润到底有多大？为什么能让一些人不顾性命去铤而走险呢？在缅甸的这个鸦片的这个价格呢，是每一辆是80块钱啊人民币，拿到中国呢可以买到200一辆啊，所以这个暴利呢对于他们来讲，对吧？过一次他可以赚上7-8千一万。这次3人携带的鸦片可疑物是9205克，一两的净利润是120元，那么9205克产生的利润就是22000元，也就是说，近一个晚上，每人能拿到近8000块钱。在巨大的利益驱使下，他们终于陷入了毒品的深渊。凡是生产、运输、贩卖、销售，就是这一类的，这个国家规定的管制的这一类的麻醉药品、精神药品的，我们称为毒品的这类行为，都视为毒品犯罪，都要按照我们国家的法律进行处罚。这4个人被刑事拘留，从4人身上查获的鸦片可疑物提取样本后，要拿到公安部相关部门做最后鉴定。一旦确定为鸦片后，等待4个人的将是最严重的刑罚。哎呀，这4个人中啊，年龄最小的才刚刚17岁啊。不过最让我感到震惊的不是他们的年轻，甚至也不是可能会面临的死刑，而是这几个人在被抓到以后一脸的麻木，他们几乎没有情绪的波动，似乎在他们看来贩毒并不是什么大的过错，也许拘留几天就可以回家了。当地边防干警说，正是因为农民的这种无知，才让零星贩毒屡禁不止。虽然这几年全国整体缉毒的数量是属于下降的趋势，但是面对毒品的高额利润，还会有很多亡命之徒会不惜付出生命代价铤而走险，所以缉毒工作仍旧是任重而道远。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生活567和你在一起，明天请您继续收看626国际禁毒日特别节目的第4集。年轻帅气的小伙却有着不堪回首的经历。我现在大腿这边还有就是身子这边已经这不是我的负担了。在知道自己生命即将结束的这不多的日子里，他又带给大家怎样的警醒？我能就像我走到这个绝路。敬请收看626禁毒日特别节目最后的忏悔。